火龙果的种植。火龙果种植有扦插和嫁接两种，扦插时间以春季最适宜，插条选择生长充实的茎节，结成长10厘米左右的小段，待切口风干后插入沙床或直接扦插在支撑架下和水泥柱侧边，扦插的以后不需要浇水，保持土壤干度，10天以后开始浇水，约15到30天可生根，根长到4厘米时移植苗床，嫁接应选择无病虫害、生长健壮、茎肉饱满的梁天尺做砧木，将火龙果茎用刀切平面，把接穗插入，用棉线绑牢固定，在28到30摄氏度条件下，4到5天伤口接和面有大量愈伤组织形成，接穗与砧木颜色接近，说明嫁接成功，而后可移进假植苗床继续培育。